来，妈妈，你们在拿衣服的时候有没有注意到那个滚筒洗衣机都是？你看这里都是灰尘，魔鬼藏在哪里？季节里啊，它冲不下去，要排水孔在这里，因为它是烘干嘛，所以它衣服它会有一些棉絮会卡在边边。最重要就是下面这里，大家都不知道这个孔，就是你把它压一下，这里就是排水孔，它这个如果说没把它拿出来，它棉絮就会卡在这里。哎呦，哎呦，吓死人了，有没有？整个都卡住了，哎呦。这样子排水，哎呦，怎么会干净啊？哎呀喂，够诡计！它还有塑胶片，洗完的时候1个礼拜或3天4天，洗完的时候就把它清一下就好了。它等一下就从这边流出来，你看地上有没有都是脏污？因为我们烘干的衣服啊，里面都会有卡棉絮，啊，这个也要把它洗一洗，把这个清一清。OK， 再把手回去，然后这边再洗一下，为了健康啊，成功。你还没去看，赶快去看啊！